了这么多次飞机，从来都是人等飞机。你们见过飞机等人的吗？没错，真的会等。如果一位或者多位头等舱旅客迟到，很有可能会让飞机等。说实话，人家是实打实的金主爸爸，大头利润全靠他们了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等待转机的旅客。如果说转机旅客因为某种原因大批量延迟，那飞机也是会进行等待的。毕竟这一部分收入航司不可能不赚。除此之外，飞机大部分概率是不会等你的。一般来说，只有延误是有航空公司自身的问题导致的才会等待。不过也不用担心等待时间过长导致自己的计划被打乱，这种情况等待时间最多不会超过15分钟。另外，国际出行如果想要乘坐头等舱或者公务舱，小优这边最低3折起即可到手。